原住民族语是国家语言，那简称国语嘛。我是阿美族，我的名字哦，其实是阿美族非常传统的名字，叫做古拉斯。民进党会征召我，是因为我是民进党里面仅有也是非常少有的花莲人。历年来，花莲的选举蓝绿的差别并不是那么大。其实我如果要说五五坡，并不为过。